我的漫画《狼王传说》一经平台上线，10天内就涨了100万点击量。今天早上，漫画部的主编辑特意给我打电话，要以历史最高单价签下传奇的作者，我，饶美娜。哦，我马上就要成为漫画界叱咤风云的人物了，结果你就给我来个哦。是是是，我们家美娜最厉害了。敷衍，纯纯敷衍。来，张嘴。啊。嗯。我跟你说啊，不要想着用这种方式来讨好我，我的志愿那可是……先吃再说，要不然一会儿啊又噎倒了。是的，满嘴都是。哎，我看看。这个就是你下个作品？嗯。这个男主我特别理解，但这个他……哎，你听我说，这次你可不是狼崽了啊，你是男扮女装勇闯敌营的女侠客。饶美呢？你不喜欢啊？嗯。我好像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里有艰难，有痛苦，但是也有酸甜。不只是你一个人的梦，也是我足足17年的长梦。那你现在能放下了吗？嗯。那些痛苦，那些往事，都过去了。我再也不用活在恐惧的梦魇里，也不用回忆起那个暴雨的深夜。我现在呢，就是想守护和珍惜我身边的一切，我的家人，我的爱人，爱我的人
和我所爱的人。我现在跟你的想法一样，我也想要好好珍惜我身边的每一个人，珍惜我生命的每一秒钟。不管以后会遇到怎样的艰难还有考验，只要有你在我的身边，什么都值得。星辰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每一下此时此刻你还好吗？曾在梦醒时候想起你啊，所有倔强在一瞬间崩塌。假如放下一切，反复这场冒险，你可愿意回到我身边，回到故事的原点？假如勇敢一些，也许在平行世界，我的明天再次和你相恋。我们之间不再是平行线。